警方设了风地法实施3档哦，警方协助受理8793个受害者，也毋过有受害者是指控讲，就算有申请保护令嘛无效。立委甲妇女团体表示讲，目前的警司法咯，阁有真侪爱改进的所在，会阁来提出增加紧急保护令、受害者资料保护等4大诉求。挂乌人目镜甲喙暗，袂互认出来。这个互警总甲所有的受害者提出勇气出面控诉讲，因前同事甲伊表白，伊甲伊拒绝了后，去互对方报复，甲伊警总甲恐吓，时间有要到2年。就算警方甲加害者发书面的警告，法院嘛核发保护令，不过也是无法度阻挡伊警总甲所有的行为。指出这个小姐逐工是心惊胆吓。到地检署开庭时，加害人说谎，用其他说辞来解释，不承认因被我拒绝追求不成。检察官问我这跟性别有什么关系，认为加害人行为不违法，不算跟骚。跟骚法施行3年，只有裁定3件相对人治疗性处遇计划，缺乏对加害人的教育及辅导。警总所了风地法实施3年，警方已经协助8793个受害者，不过也是有真侪无够周全的所在。立委讲出警总所了法有4大问题，亲像保护令平均有34天的浪芳，对比加爆发的紧急保护令，只要2.26点钟就会发落来，明显是无够及时。另外，受害者摕到保护令了后，警总所了的人还阁会当透过甲受害者告，摕到受害者的告知。在保护令的申请，目前是需要先以申请书面告诫为前提的要件，才能够违反了才能够继续再申请保护令。而这样的一个设计呢，事实上是让行为人有机可乘哈。针对警总所了法构成的要件，甲性或者是性别相关的这项，妇女团体的观察发现讲，第一线的警察甲司法人员，若是无受过性别教育，可能会造成警察无要受理，或者是检察官无起诉的情形，互受害者唔知要安怎。那如果没有接受过性别敏感教育训练的基层警察、司法人，要判断与性跟性别有关，是真的是比较困难。另外，科技类型的警总甲骚扰，并无放纳入去警总骚扰的8大形态内底。妇女团体提出诉求，警总骚扰需要爱有紧急保护令，受害者的资料嘛爱保护，加害者爱接受教育辅导。立委后续嘛会提出修法，互法令会当较周知。公司新闻台北报道。